各位微信贤士，各位死亡善知识，各位网络上的朋友啊，你今天有烦恼吗？你的烦恼在哪里？你的烦恼能够解决吗？这都是每个人都会碰到的，无论王侯将相、贩夫走卒，都有不同的烦恼，这叫做人生啊。啊，王禅老祖倒驾慈航，啊，开示了中华文化的道统，《易经》风水学是利人和利天的，所以王禅老祖倒驾慈航，和混元师父合而为一，啊，将中华文化道统五千年来的文化道统、传统文化国学。啊，一一的阐述了，才有今天维新道藏18701卷，卷卷都是天机密耶。各位维新贤士，各位死亡善知识，啊，你们有不同的烦恼，往哪里去找到烦恼？你们的烦恼如何去解除，才是真正的妙法普利人天呐、啊？这个都是在风水学里面，我已经讲的好多好多无量数18701本的书里面都有不同的人生，所以啊，混元禅师华语目的是在告诉各位如何了解到阳宅风水学与人生，人生的岁月。人生百岁一场空，名利富贵不相逢，放下我执随佛去，往生净土极乐国。那么你怎么往生到极乐国呢？你现世上的烦恼没有办法解除了，那你怎么能够到极乐国呢？啊，有时候我们有一个案例，啊，一位小朋友，他爸爸是一个相当虔诚的宗教家。啊，小朋友的床位啊，书桌在这边。这个小朋友文聪，所以晚上睡不着，啊，趴趴走，睡了就多梦，啊，读书多坐在这里。气又煞气又来了，啊，所以啊，这个小朋友读书中年读不好，有一个一年呢，啊，来到仙佛寺听我讲风水，拿着问题问我，我说很简单，你这问题小孩子不读书就是这个门的问题，让你小孩子冲头脑昏昏沉沉，啊，你把它敲过来。调过来了，龙边龙有靠，啊，这个纳气，啊，这边空空了就没有事了吧？那你小孩子就聪明起来了。哦，这一位也是相当有修行的教育家，啊，回去了那天晚上就把他调过去了，调过来之后，小孩子一睡到天亮，啊，第二天早上起来精神很好。跟爸爸说我要赶快去上学了，不然时间来不及了。我昨天睡了一觉，这个就是风水学的奥秘啊。我相信这种情况的死亡善信大德也很多这个问题。小孩子不读书的问题在哪里，我会一一的为各位来阐解。啊，阐解他为什么读书读不下。啊，头脑、眼睛、眼眶黑黑，哦，这个都是和风水学有关系。所以你风水错了，整个人生就黑暗、灰暗、灰色了。所以王禅老祖开示，要我以混元禅师华语来告诉各位你们的问题，我会在这里一一的为各位解答，祝福各位。